施乐202开机异响，用东西顶入侧门开关开机，定影器转的时候，这个机器还没响啊，说明这个响声跟这个定影器没有关系啊。这种故障我也是头一回遇到啊，我先怀疑的是不是废粉满引起的啊，但是我清理完废粉之后，发现故障依旧，于是就问了一下群里面的师傅，群里面的师傅说先检查这个吸骨，转一下吸骨，看看是不是有点阻力。我拿出来转了一下，发现这个骨芯转起来确实是很吃力的啊，于是我就往这个刮板上涂抹了一点碳粉，但是涂抹碳粉也不起作用啊，转起来依然是很吃力啊，那说明是不是这个方向啊？后来我又检查了一下这个搅拌杆，发现这个齿轮转起来很吃力啊，那么应该是这个搅拌杆的问题啊，被阻挡了。再把这个废粉排废粉这个口拆出来，发现这个里面结块了，这个碳粉已经结块了，结了这么一大块。把这个清理完，这个机器就恢复正常了啊。